抗压，很有信心。男人信心，我觉得咱就拭目以待，直面埋伏。现在直落，来自己的仙人直落，中炮，停下，上马，进攻。那我去出车吧。出车了？嗯。哎呦，啥意思？不管，上马。来，上马。来，出车。学和。我也学和。看你怎么样。送个兵。宋军已经过来杀你的马，刚上呢，那我们那杀你不是早晚的事情吗？厉害，上马继续杀，对决，对不对？对的，对的，继续。吃掉，上马走，上，不能让你上，上，这，继续上，继续上，我将。我得踩掉，你又没有马了，你不能打了。但是我直接踩炮。钢炮，我踢你的炮，你就打我的炮，吓得我这个炮也错。中炮，上马走。吃了。可以，就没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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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没事。放在心里啊，上上上上，回马自动接。哎呦，这小贩子还很有胆，行不行？行还是不行吧？接。鞭炮，打鞭兵。皮炮，想下来啊？嗯。不让你下，挡住了，他去路了。嗯。飞象。打马。上上。皮炮。吃象。不送，咋想的呀？上就这样的，吃不上的，直接绝上过来了。有，上上上上，这个吗？上吧，一绝。回马。上马，还上。一格子太多了，两格太不住。打来了，打来了，我就给他来一个偷新娘。偷新娘啊，就是上马。上。上炮，走，绝对不让你回去。哎呦，追的我的炮不放，追过来，追不追呢？我杀你的兵，杀你的炮，来杀你的炮子，那就充其量杀我的兵吧，我炮就跑了。好好
好了就三个大兵了，好炮炮指数很好，这个你不要，好炮机器啊，打我的网啊，我先把你的网给干掉啊！你先干你的网，你打我的就打我的吧。那不是说打，不打这边机会了哦，已经换气嘛，也没吃亏了，也没吃亏。小军，我是。退军，退出去了。对对对，我这人会退啊，你不搞对。真是。这个有后退吗？上。上了，都跑来了。嗯。挡住。上马，打你个桌，打狙，我踩狙，中的，走，踢狙过来。降来了，哎，哎呦，上，再降来不？下来了，下去了啊？还降吗？再降，降我就上，跟不住，跟不住就回。嗯，好点事啊。再叫上，跟上，降上几降就不降了，打算降几降？嗯，还想着再叫一下，再叫一下，那你降我就上，回吧，跟不转，回，就是嘛，降上两下就完了，别想太多，那上。你看，打好水泡我习惯了，你降，你降不住我的，再降，上去，哎呀，圆回了，落回，啥情况这？起泡，对，
上中炮。再下去。上下这个。再下上。你不知道这是什么呀？就一走一换，一换。那现在我就是个跑人，跑完话，这几个走不着。这个就这个跑吧，来，你跑。进去。那就上。打我冰激凌了，好结束我的。这块。干掉你的炮！退回！我干掉你的炮，危险得很。下炮！找个保护对象。保护对象我就不追你了。哎，弄上我将了啊！哎呦，给你说一声。上！再回来，不将了。打个鼻子，我们打上吧。哎，你打，绝对能打上。你这跟上了，肯定就打不上了。你根本就打不上，我的中炮在这里打过去，老将就没了。你别想着打吧啊！虽然我不跟你说，你就是好兵家的，就不是我有讲的啊。杀大象，看，少看。太重要啥？你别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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家居老师，哎呀，这是你打的兵，真是。有，哎呀，厉害的很，进去。家居，下去，直说叫，哎呦。看看，这边一走，啥情况？那边一走，不回来。降住！上射！白送我一个射，吃完了，你把炮一吃，狙一吃，黄杆送你一个，吃。你这是黄头的啊、哦！啥名字？啥名字就吃掉。对。回绝。回。我这边。小兵切大局，来个将军背炮，前炮后前锯后炮，上，这边。叫住出去
臭逼啊。这个人有将来了，好像没机会啊。将军咋办？只能下，上也上不去。这个，将军，上将。平转，起兵，没劲了，没路可走了，没路可走了，路都让我给赶死了，进不来也上不去，只能退个炮下，炮回去吧，打掉，打掉也没用，就直接不打了，这个将军咋办？进来。再讲没救了，这回是没办法了，没救了，真没办法了，认输了吧？认输了，太厉害了！哎呀，点个水平，这一期水平太次了，不是我太次了，是主播太厉害了。